那么第一点，呼吸机来说，我们要确保在佩戴面罩的时候不要有比较大的一个漏气。同时呢，我们要分成叫单水平呼吸机还是双水平呼吸机。那么在不同的情况下，我们的那个参数是有点区别。这是一个正常的佩戴情况。佩戴完，正常之后，我们首先讲一下单水平的呼吸机的一个测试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采用的是全自动单水平呼吸机模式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一般来说可以设置最高压力、最低压力，还有一个呼气末压力卸载。这个呼气末压力卸载呢，主要是为了提高用户的舒适性。那么在呼气的那一下，我们机器呢会有一个2个到4个厘米水柱的一个压力卸载，会让用户更加舒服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一般会采用默认参数，最低压力6个厘米水柱，最高压力20个厘米水柱。那么我们再直接按开关机就可以了。通过这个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有一个小风扇在进行一个旋转。同时呢，我们再通过上下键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压力和流量的一个波形。同时呢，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呼吸模式、当前的实时压力、吸气、呼气时间以及呼吸频率。在这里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参数，就是漏气量。那么我们在确认面罩的使用好坏的情况下，漏气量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。当漏气量大于30升每分钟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就一定会要去检查面罩是否与密封完善。那么一般情况下，我们会通过手轻轻的去感受到旁边，或者通过耳朵去听，都能够比较知道那个漏气点。同时呢，由于这个面罩正上方或者是在转角的漏气孔，它是要进行二氧化碳排放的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它的漏气是正常的。我们要确保接触面部端不要漏气就可以了。第二种情况呢，我们是进行一个双水平的一个疗试。那么双水平呢，我们可以进行一个查看啊。那么我们进入一个设置状态，在这里有工作模式设置，工作模式确认。那么这里会进行一个选择 ST 模式。ST 模式这里有吸气压力、呼气压力、备份频率、呼吸比、呼吸斜率、呼气触发以及吸气灵敏度这几个参数。最重要的来说，一般情况下我们的默认值呢是从4到14啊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吸气压力是14个厘米水柱，而呼气压力是4个厘米水柱。那么备份频率一般呢，我们默认情况下一般是设到12或者16啊，16之间这个都可以的。那么简单来说呢，我们也是要设置完参数之后进行一个按开关键进行开机。那么我们也就可以看到在呼吸过程中的压力、流量的一个变化。同时呢，我们也要检查每一次呼吸的一个潮气量。